你见过天降金钱雨的，那你见过天上降美食的吗？什么面包、披萨、花生、饮料、矿泉水，甚至连冰淇淋都能下满整座城。这里到处都是美味的鸡腿、汉堡。原来就在不久前，人们从大人到小孩都只能吃苦涩的沙丁鱼。男孩为了改变小镇居民的生活现状，潜心研究出一台可以制造美食的机器，人们不用花1分钱就能享用天降美食。男孩成了人人追捧的偶像。可好景不长，突然有一天，空中刮起诡异的风，巴黎铁塔成了穿串的签儿，山顶的雕像也被蛋糕糊住脸。一个2吨重的甜甜圈从天而降，差点没给人砸死。就连万里长城上都掉落的是巨型玉米，意大利面成了缠绕人的麻绳。难道食物成精了，要来毁灭地球吗？男孩见状想要关掉食物制造机，可机器已经疯了，此事根本不受控。男孩立马和小伙伴一起驾驶飞机找到在外逃窜的制造机，试图进入内部把机器关掉，可他们差点掉入油锅里，下面到处都是即将出锅的薯条。好不容易躲过一劫，却来到烤炉区，成千上万的烤鸡纷纷向他们靠拢。突然，一只生前还活着的烤鸡把小伙伴吞了下去，这可怎么办啊？不料下一秒，小伙伴直接和烤鸡融为一体，成了一只武力鸡，而男孩也趁机躲在角落里，把一根绳子绑在一只大虾上面，丢出甜甜圈缠绕住机器。机器发现了他们，想要将他们杀死在自己腹中。好在危急时刻，男孩想起脚上穿着的强力胶鞋，他用鞋粘住机器出口，让他无法呼吸。最终，男孩把食物制造机毁灭掉了，小镇再次恢复平静，而男孩也成了人们心中名副其实的英雄。不要总想着不劳而获，好吃懒做，脚踏实地才是最重要的。